找一个承认失恋的方法。1号，心情好个放个假。喂，当你我不小心又想起他，就在记忆里画一个叉。6号，又快。2号，那总是留下电话， 200，从不敢让我送她回家。听说你也曾经爱上过， 3号，曾经也曾让我无法自拔。你说你学不会假装潇洒，却叫我别太早放弃他。 100，只说这一段神话，然后笑彼此一样的傻。我们真的在乎他。 54。